開大貨車的兄弟看過來啊，這個是卡比特的發動機修護保護劑，加在機油裡面的，能增強發動機的抗磨性，能在發動機的零部件表面形成保護膜，陶瓷基保護，抗磨减少磨损，降低发动机的震动以及噪音，抗磨修复保护3合1，减少机油消耗，延长发动机的使用寿命。这款柴油、汽油、燃气车都能用。保养换机油的时候，正跑着的车都可以把它加进去。汽油车6万公里以内加1瓶，超过6万公里加2瓶。柴油车、燃气车根据你的车使用机油的量来加。如果你的车加机油在20升之内加2瓶，超过20升加3瓶。添加之前跟添加之后你对比一下，震动噪音立马变小，立竿见影。大货车、小车、轻卡、拖拉机、摩托车都能用。车子3分修7分养，花小钱省大钱。我的车已经用上了，有效的我才推荐的。卡比特大品牌，值得信任。信我的兄弟直接下单，我把链接放在评论区下面了。